照灌分种种实现，并给一切幸福成功广大福苗，照主上香拜请中大请，中大请。奉献三无冠名到庙来献春，来到面顶供了发回香花钱，香花钱。因奉献中道来推保民成婚，来到面顶供了发回香花钱，香花。来到面顶，讲了发回香花钱，香花钱。一心奉献西道，一面护身成婚。来到面顶，讲了发回香花钱，香花钱。一心奉献南道，愿受大人成婚。来到面顶，讲了发回香花钱，香花。香花
安利观音佛祖高寿明日新，东高寿周子云，南高寿周定定，西高寿许志梅，北高寿马思恒，中高寿马景宗，五路财神高寿吴丽珍，地藏王菩萨高寿郑淑子，福吉进神高寿陈忠贤，九龙信主高寿李怀仁，金龙太祖高寿柯杰凯，泰山东角大帝高寿许志梅，红军老祖高寿许玉章，王宇云，红马至尊高寿叶志宏、柯佑林，独龙响书刀秀许宗文、柯景宽，郭庙至尊刀秀徐雪芳、林怡璇，郭庙至尊刀秀徐雪峰、徐雪芳、李怡璇，破案作书刀秀李玉安、吴文开，郭父三王刀秀林鸿茂。八仙神王高寿叶素官，两方观音高寿柯彩龙戴淑慧陈永平，太原观水高寿许志梅，八极天天上帝高寿林世杰，阎罗天主高寿余宇翔，林宇宁，阎君爷高寿李罗旋，彩后彩当路永驻。还会显示明定，这个天晴，红者雄心一架，天亮降定，降普天伦朗江心化，无名瑞将，历经幽浓之音，梦境纷扰，每一步中之步，因故皮肤得上那归来，平安道，苏红英小头，澳大利邱玉琪，林春丽，张雪君，张雨桐。张梦辰、张万天、张志天、张碧婷、老燕仪、刘伟成、许志梅、郑石子、林伯荣、张吴美玉、杜发、林水台、林立祥、林光茂、柯金丁、林杰瑞、许志勤、林立秋、许碧晨、林鸿茂、林凤英、林子林、林国义。蔡永尚、林淑云、林妙英、王世宏、黄丽婷、王世玉、王昭涵、林硕金、林永安、杨硕官、林淑杰、杨继宏、林晶晶、杨天晴、杨晴慧、黄信凯、黄志宏、黄仲瑜、罗秋如、张文平、张敬轩、张广轩、林志轩。叶介章、黄阿燕、黄冠龙、黄永清、林宁飞、吴东化、何国珍、吴婉珍、吴月芝、陈家佑、陈伟慈、蔡丹露、永兴、韦先生、林建及的天星拜五，红的永兴一家点亮重点，向普林伦党江西话。无名瑞将已经有落之因，风景不调，水质无中之故，因皮肤皮肤得上那回来，当着五百旧体之中，但是出离天主降福，观世音菩萨现身加持，金光现随天台接受之仪，因着伊等上天仙，体现五天发挥一时期望，拜了佛佛，开启释迦牟尼佛。小灾延寿的师父，护你一佛，玉皇太平尊，三观大帝，刀表神尊，五道神尊，诸佛菩萨万千尊，东港大佛，度灾下垂，中港不穷，道场严禁，众人天地，雄鹰和地道，布丁石道，定力云将。端上五道金经，小灾吉祥处，是刀尖斩魔方，刀柄和圆教的三千天世界佛王，天温水油地红丝，永票不光，普照十力佛持，电影合会激情若有寒空，十力玲珑在王宫前，南京一号入了千雄，心情风采修炼天中，岁处一海宁。
12月17日布寿。新年好。